彰化扇形车库位于台湾彰化县彰化市，是台湾现存唯一一座动态保存的扇形车库，为台湾铁道文化重要的资产。2009年，彰化扇形车库被指定为国定古迹，并于2014年重新开放参观。扇形车库的设计可让火车头在转盘上旋转，以便驶入不同古道进行维修保养。在旧时代中，扇形车库是不可或缺的铁道设施。扇形车库的建筑形式采用钢筋混凝土结构，并以红砖作为外墙，车库呈半圆形，其中有12股道，以吊车转盘为中心，呈放射状排列。车库内停放了一辆 CK124 的蒸汽火车头，在台湾岛内，这机车头应该属于国宝级的位阶。另外也停放了几部颇有历史的柴油机车头，这些火车头都是台湾铁道史上的重要文物，见证了台湾铁路的发展历程。现场扶老携幼的人群中，只见小朋友来回奔跑着，大人们则是忙着拍照打卡，也可听见柴油机车发动中隆隆的引擎声和那弥漫于空气中浓浓的柴油气味。CK124 老火车头默默地停在车间中，老机车头在完成历史任务后，停在这里静静地看着日出与日落。扇形车库对面有一片台铁员工的宿舍群，整片的老树遮蔽了老屋上空。走进巷弄内，怀旧的场景将我带回了过去，时间似乎停滞在数十年前。宿舍群的建筑风格大都是日式的木造房舍，红砖围墙搭配木头窗框，透过窗户看见屋内熟悉的格局，感受到昔日自在的居家生活。这老屋记录着曾经的欢笑和泪水。一棵棵的老树，树干斑驳，枝叶苍劲，静静守护着这片土地。我抬头仰望着天空，用心感受着时间的沉静与流动。